秦明，你答应过我，要与我生死与共，永不背叛的。秦明，快走！临时力量是滔天之祸，群妖必将大举进犯。 看好灵药，我去趟妖域，让你的妖继续过几天太平日子，下次再来必荡平你的庭院。我可以彻底成妖，你个死神小三，也绝不能让玄流生事。你很快就要拜服于他了。 绝不背叛。